今年的山野季已经过啊，加上气候的影响，致使这凯德山野减产，价上即阵是达斤150至170。实际去这果菜市场看，这反而是讲确实咧要长货啊，到时阵可能是有钱嘛食无。 金门这个山野冰拍底铺上现青的凯特山野，佮南瓜牛年糕掺一球冰淇淋，山野冰就做好势啊！即碗是台南玉井招牌冰品，不过因为今年山野受到气候影响，地处减产，山野冰恐惊连年就要食袂到啊！那拢全部都没有了，没有新鲜的，我们就是用冷冻的艾文，我们有准备起来。 其他就是玉井农会开的冰店，叫附近老牌店家早就四界咧抢货，加上山野季已经过啊，头家讲说落来干来当摕冷冻的出来用，一定会有那个成本的压力啊，而且那个有的都下去就坏掉了啊，因为那个芒果萎了啊，很多都坏掉了啊。按你一斤150来讲的话，我们估价是在差不多180，不会以150算，你要扣掉那些坏的，因为现在凯乐像那个一粒就要将近2斤，一颗就要300，啊，坏掉300块就不见了。目前玉井正的山野冰用的拢是凯特山野，若是再加一抓玉井果菜市场，即摆煞连凯特山野都要断货。即批卖拢完啊，系啊，这是做法甲搁有诶，无嘛无啊。冷冻山野的口感甲果子的香味滋味，掺现青的加减也是有差别。像台南市区真出名的冰店，因为买袂到现青的山野，只好改买即阵当钓时的果子搭来卖。所以我们就直接换地，会有秋天的水果，以番茄啊、西瓜或葡萄会以为基础，那之后就会等候那个大湖新鲜的草莓做冰这样子。 除了凯特以外，因为即卖现阶段的四季山野赶快出现供货量无够的状况，店家估算月底了后，现青的山野会出现断层。目前山野冰就是食一碗减一碗，月底了后恐惊就算有钱嘛食袂到啊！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。